那年夏天，十九岁的我，就在那一天，我第一次看到他。不管你的过去怎么样，我都可以接受。这个世界上谎言已经太多了，我也想擦掉我的过去，重新开始。你让他跑啊！你说我要带你离开这儿的，我们就是两个世界。为什么？不管你做什么，人永不会变。哥，只能拥有一个夏天。我会一直等下去。对不起，刚强。我不是说站在你这边吗？那你为什么要爱上他？那年夏天，十九岁的你，我希望跟他共度另一个夏天。你可以带我远离我讨厌的地方吗？